拥有是失去的开始吗？新加坡共和国独立建国于西元一九六五年，英语 Republic of Singapore，马来语 Republic Singapura，泰米尔语 s i n g a p o r e g o t i y a l a s 对这个世界上大部分的人来说，这里是亚洲金融中心。 购物天堂，花园城市，而对我来说，这是属于爱情的记忆。如果明天就是世界末日，最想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在一个无人的海滩，我有，开玩笑的了。那你呢？我只要确定。 我那时候是跟你在一起就好了。So、当时的我们是那么相爱，总是迫不及待的想要见到对方，无时无刻想要腻在一起。我们相恋，我们结婚，然后也跟所有的夫妻一样，我们吵架，我们冷战，我们逐渐失去爱的知觉。我还爱他吗？ 他依然爱我吗？我们还是彼此最好的朋友吗？ 自面对成堆的马克杯，一个蓝，一个粉红，有点无言。你不过离开了几天。当那见面牵着手，等待你一下亲一下抱在一起，自爱自怜，他还是要多点时间。 Hey. hey. I was looking for you. Uh, sorry, I don't Wait. think we, we... <coughs> Thank you. Thank no you problem. so much. Sorry. okay. Hey, what's up? Yeah, I'm here. Where are you? 朋友青吗、嗯？这样会超过意不去的，所以找了个人陪你。哎、欸，我又不是第一次来新加坡，我需要地址。我需要地址干嘛？我的前老板兼好友，有个伴总比孤零零的好吧？哎、欸，我当他，反正帮我,我好好招待他了。啊、好,好,好,好，好了，我知道了，就先这样了哈，拜拜。 不会，还没有自我介绍。我叫佑，我跟那是他在英国留学的时候认识的。有有有，他跟我提过。所以你这次是第一次来新加坡？对，是第一次。哦、其实我一直很想来看看爸妈生长的地方。<laughs> 那这这次是寻根之旅哎。哎，你晚上没有空？我 Uncle 和 a 迪 n t i 准备了到地的娘 o 菜。 大人嗯嗯，嗯，搞什么啊，陈友晴？明明是你自己一个人的旅行，跟他说什么晚安啊？ 什么、啊？我怎么以前到新加坡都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啊？<laughs> 这几道菜的名称啊，都很简单，就叫“好吃 ”，must try。<laughs> 这是我们新加坡才有的娘惹菜，所以 you must try。<laughs> 不过，我们吃那么多，我还是不知道为什么要叫娘惹菜啊？ 原因是这样的，土生土长的华人女子，我们就叫做娘娘，他们煮的菜，我们就叫做娘娘菜。那土生土长的华人男人叫什么？爸爸。哦，<laughs> <laughs> 那我知道了，所以土生的华人男人做的菜就叫爸爸菜，对不对？<laughs> 以前的男子啊，是不煮菜的。 所以也就没有八八菜，哎，你可以来报名一道啊。<laughs> <laughs> 边有路线、啊，这里，那边，安可跟我说，那边是新加坡第一批移民登陆的地方。是啊，他们以前在那里挂上红灯笼，帮船员们自己方向。哇，那地方这么有意义啊！以前我们来这里，都只是为了看全新加坡最美丽的夜景。我们<嗎>，哦，所以。 照片上的那个人，就是传说中的大仁哥，对不对？那那还跟你说了什么？你还跟我说，大仁哥苦恋你十四年，说他温柔细心又体贴，是女人心目中的白马王子，还说他是女人心目中的完美对象。说对对对，他最完美，他最体贴，我最挑剔，所以每次吵架都是我的错。 你们在吵架、哦？哎、欸，干嘛？哎、欸，你不笑的时候看起来太严肃了，哎、欸，还是笑起来比较美。 很夸张的。嗯，其实也不算是吵架了，就是觉得感觉好像变了。我跟李大人应该只是亲人的关系，你知道夫妻关系最难能可贵的就是。 你们除了亲情之外，还同时包括友情跟爱情。你可以选择离开他，但是你选择守护着他。你会希望跟他永远在一起，希望……希望你们的爱情永远不凋谢。你会觉得這不可能吗？我没有结过婚，所以我不知道。 我昨天在网络上看到一个关于胡姬花的故事。什胡姬花。有一个科学家的妻子，她非常喜欢胡姬花。有一天，她看见凋谢的胡姬花，就很感叹地说：“哦，要是胡姬花可以永远不凋谢就好了。”起初，她只是随便讲讲，但是那个科学家却把它放在心上。经过不断不断多年的研究。 还真的让他研究出，永远不会凋谢的枯菊花，怎么可能？不相信对不对？当然。待会就知道。哦，所以这些花都是用真的花做的、啊，是吧？而且啊，你看，因为没有一朵花会长一模一样，所以这些首饰每一个也都不一样。真的哎。哎，这样看起来。 是科学家赢、欸、了，什么赢啊？赢你的李大人啊！虽然大人哥对你超温柔、超体贴，不过这科学家却为他老婆创造了永恒。哦，哎、欸，这种爱情算是不朽了吧？关于爱情这方面，我觉得是科学家赢了。现在是有说在比赛吗？哎呦，不服气啊！我说科学家赢了大人哥。 不开心啊！好了好了，看在你特地跑来新加坡重温旧梦的份上，来拿着。他们两个都输了，你第一名。什么重温旧梦啊？那、啊、不然怎么说？有这么多地方可以去，但哪里都不去，偏偏跑来新加坡，不就是想要重温你跟李大人结婚之前那种甜蜜的感觉吗？ 是吗？原来我来新加坡，是为了重新发现自己的心，重新找回我们当初相爱的感觉。是这样吗？你习惯睡这边哦。嗯。那怎么办？我也是。 嗯，一、二、三。啊！哈 <laughs> 啊！<laughs> 吹着你吹过的风，多么温柔。走在你走。 想想你也好，只要。 说爱我吹、啊、着你吹过的风多么温柔走在你走过路口擦身而过回答我一个问题答对了我就告诉你请问李大人跟陈右清 是什么关系？一，家人；二，夫妻；三，好朋友。 一样非常好玩的东西要给你看，来跟我来，跟我来啦！这里这里，这裡到底是什么好玩的东西啦？这里除了床之外，哪里还有好玩的？你干嘛、啊？嗯，喂，我警告你哦，不要过来哦，不要乱来哦！你猜我？ 的地方，<laughs> 请问李大人跟陈幼清是什么关系？一家人，在日出之前二夫妻，<三>不能再看眼好朋友。 说一些真心的诺言，能不能给我更多的时间？就躺在你的身边，把这画面，你静静的脸，温柔的肩，记在心里面。 会害怕，醒来不在你身边的时候害怕，从此不在你左右。或许我还是会，还是会，还是会不知所措。从今以后没有我，你会不会？ 李大人，我走过你走的路，喝过了你喝过的咖啡，现在我想原则你的原则。 有请还是会害怕。我的原则就是，我这一辈子绝对不会让你离开我的身边。我还是会，还是会，还是会不知所措。我的原则就是，不管我走到哪里。 你永遠不能離開我身小姐，你要喝什么？呃，请问你们的咖啡 O 是什么东西啊？咖啡一加咖啡欧。嗯 见到阿阳排古了，见到刀骨多肉，见到阿三骨汤，见到人汤炖母，都是羊肉菜，你在右边吃得到吗？吃不到嘛，手有麻菜，而不是说的那阵。 要最好的结局，最美爱情，只需要永恒的曾经。如果心碎难成全，你自有剧情。为你牺牲是我的荣幸。